蓝霜和海霜的区别，同样都是布偶猫，海霜和蓝霜会在矮背颜色上有着微妙的区别，脸部面具和背部皮毛上也存在区别。海霜的耳朵毛色和背部毛色都是深色，而蓝霜的颜色是比它要更浅的灰色。如果是还不能明显辨别出背部、面部色差的幼猫，那么就可以看看猫咪的耳朵尖颜色，这样比较好辨别。有些蓝霜身上还会有山猫一样的花纹。由于布偶猫小时候颜色都深得浅，所以主人可能会对品种产生疑惑。等长大了，就会出现颜色深的海豹色，或者是近乎黑色的深褐色了。